又很快，时隔4年的《雷霆沙赞》续集《雷霆沙赞：众神之怒》就要来了。在新片上映之前，相信大家也对前作忘得差不多了吧？今天这期惯例还是给大家温故知新，根据第一部剧情和新预告的信息，让大家以此看懂了解沙赞，然后用更舒服的姿势看懂《雷霆沙赞：众神之怒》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。今年是 DCEU 的最后一个年头了，年底的海王2结束后，明年由滚导指挥的 DCEU 将会开启。怎么说呢，就当 DCEU 看一部少一部吧。不过即使这样，沙赞这个漫画经典角色相信也不会告别大荧幕。大家或许不知道，早在上世纪40年代，当时全美最火的超级英雄是沙赞，他的热度居然超过了超人。不过当时沙赞叫惊奇队长，是的，英文名就叫 Captain Marvel。 而这位惊奇队长不属于 DC 也不属于漫威，而是诞生于福西特漫画，直到后来 DC 才拿到了惊奇队长的版权。而且在1941年，惊奇队长还被拍成了真人电影，这也是超级英雄的第一部真人电影。到了60年代，漫威注册了惊奇队长商标， DC 这边的惊奇队长才改名为沙赞。沙赞的本名叫比利·巴特森，是个小屁孩，比尔是孤儿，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10几岁的时候被瓦斯奎斯夫妇收养。这对夫妇是个有爱的 family， 收养了不少孩子，这些孩子日后也成为了沙赞家族的成员，其中小沙赞弗莱迪和比利走得最近，也算是影片的2号小男主。关于比利如何成为沙赞，漫画已经做过很多版本，我们可以拿第一部《雷霆沙赞》了解就行。比利某日坐地铁来到了永恒之岩，然后遇见了老巫师沙赞。老巫师沙赞拿着一根闪着荧光的魔杖，该魔杖应该会成为第二部剧情的关键的麦高芬，拥有魔力。老巫师沙赞看到比利后说，小弟，看你的骨骼惊奇，是万中无一的练武奇才，维护世界和平就靠你了。我这里有根魔杖，我看与你有缘，你只要把手放在魔杖，喊出 Shazam， 你就能成为超能力者。果然比利喊出了 Shazam 后就遭雷劈了，然后变身成为一个强壮有超能力的成年人，但心智嘛还是小屁孩，成天说着一堆不着边际的废话沙雕文学。也正因为这种年纪和形象造成的反差，成为了影片一个设置幽默的关键所在。 Shazam 一词首字母分别对应了每个神明的能力， S 对应所罗门的智慧， H 对应海格力士的坚韧， A 对应了亚特拉斯的耐力， Z 对应了宙斯的力量，第二个 A 对应了阿基里斯的勇气， M 对应了莫丘利的速度。不过在新52后，这些神又被替换掉了，这里就不多做介绍了，大家可以看看。我们也能看到沙赞家族正好6人，每位沙赞家庭成员其实也相对对应了沙赞各神明能力的强项。在第一部影片中，其实比利并不是第一个被老巫师沙赞选中的丘森万，而是一位叫希瓦纳的男孩，他被选到进入永恒之眼，结果却禁不住诱惑，想要去拿到恶魔之眼，还好被老巫师阻止，把希瓦纳送回人间。在这30年里，希瓦纳为了重新找到永恒之眼，愁得连头发都没了。不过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在他研究去过永恒之眼做考验的人那找到了线索，然后希瓦纳用神秘的符咒写在门上，终于打通了去往永恒之眼的大门。此时在永恒之眼的老巫师更加风烛残年，老巫师认出了希瓦纳就是当年心怀不轨的小男孩。希瓦纳说他已经苦等30年，接着他拿起了恶魔之眼，被封印的七宗罪也随之吸收进了恶魔之眼，恶魔之眼融进了希瓦纳的眼睛里，他得到了魔力，老巫师也不再是希瓦纳的对手，很快被干倒在地。不久之后，比利阴差阳错被老巫师选上，于是比利开始了一段熟悉沙赞超能力的训练成长记，当然是很废柴的就对了。在很安全的美国，测试机会总是很多，在幽暗的公园，比利打飞了流氓，然后去超市又撞上了劫匪，让比利第一次尝到做超级英雄的滋味。You're dead. 连做几件好人好事后，比利和弗莱迪买啤酒庆祝，结果喝一口就被吐吐了，还是薯条配可乐才最完美啊。比利逐渐对沙赞的形态适应后，进行了更多的训练，但都是处于吊儿郎当式的玩闹，比如打打柱子、跳跳舞、练习试飞、拍些短视频求点赞、转发、投币之类的，或者直接帮路人手机充电。在这过程中，比利也免不了自己犯错然后自我弥补的经历。与此同时，希瓦纳弑父夺取了公司霸权，并和比利不期而遇，丘森万自然最终要面对丘森万。希瓦纳想要夺取比利的沙赞神力，在比利还没反应过来，希瓦纳就先胖揍了比利。在两人对干的时候，比利意外学会了悬空飞行新技能 Get， 两人在空中打到地面，再从地面打到地下商场的试衣间，然后再打到玩具店。
毕竟这是真材实料的超能力对决啊！年仅14岁的比利还是很慌的，在希瓦纳不注意时，比利喊出了沙赞，变回了小孩模样逃离现场。但眼尖的希瓦纳发现了弗莱迪，从这条线索找到了比利的家。比利也在这时候知道了自己的身世，他去找了亲生母亲。原本比利一直认为是幼小的他调皮走丢，让生母找不到他。结果真相却是生母在比利走丢后有看到比利和警察在一起，那一刻也仅有17岁的生母有心无力，实在无法养育比利，只能忍痛离开逃避。这次母子相认并没有让比利感受到想象中的母子亲情温暖，反而对比出了现在寄养家庭的温馨。而就在这时，希瓦纳用弗莱迪的电话打过来威胁比利回家，比利走上天台喊出了比利变身沙赞。回到家后，希瓦纳用其他家庭成员威胁比利交出沙赞神力，无奈比利只能和希瓦纳去永恒之岩进行神力交接。这时候怎么少得了 family？ 弗莱迪和其他家庭成员也跟着进了永恒之岩，扔蝙蝠侠飞镖让希瓦纳分心，接着比利和希瓦纳单挑，然后两人从永恒之岩干回到人间，再干到游乐园。正当比利有些不敌希瓦纳的时候，拥有魔杖的比利想起了老巫师的话，永恒之眼还有其他成员的力量，正好比利的兄弟姐妹人数凑齐，一起喊出了是的。就这样，其他家庭成员也化身成为五彩斑斓的俊男靓女，简称沙赞家族。变身完后，比利直接把魔杖掰断，不给希瓦纳任何机会。不过呢，这掰断的魔杖到了第二步又接上就对了，按数量来说6个打1个就绰绰有余了。希瓦纳只能把体内的恶魔释放出来平衡对打数量。经过一番凑巧打打后，比利顺利从希瓦纳眼睛中抠出恶魔之眼，七宗罪也再次被封印。沙赞家族回到永恒之眼，重新放好恶魔之眼后，把这里当成了他们的秘密基地。第一部雷霆沙赞一共有3个彩蛋，但重要吗？不重要，就不多聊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续作《雷霆沙赞：众神之怒》的预告有什么关键信息点，然后再来脑洞下剧情。根据目前发布的几支预告结合来看，大反派是阿特拉斯的3个女儿。阿特拉斯是谁？他是希腊神话的神明，也是泰坦的神族，被宙斯降罪来支撑苍天。在影片，阿特拉斯有3个女儿，分别是大女儿由海伦米伦饰演赫斯佩拉，刘玉玲饰演卡吕普索，瑞秋·泽格勒饰演安西亚。具体他们在希腊神话中有什么传说故事，在这就不展开了，大家只要知道他们都是阿特拉斯的女儿们。话说每个女儿肤色种族都不一样，影片里阿特拉斯的基因确实很强大啊。在预告画面中，我们能瞥见这类似于神明居住地奥林匹克山的场景，而我们也发现老巫师沙赞像是被囚禁在那里，所以破案了。第一部，老巫师沙赞灰化肥发挥会挥发，并不是消失死掉，而是被退休，然后估计出于某些原因被关起来，又或者我想多了，这只是老巫师赤屏风的卧室镜子而已。之后是赫斯佩拉和卡里普索降临人间，在博物馆看到了断掉的魔杖，之后应该是靠着赫斯佩拉的神力恢复了魔杖为他们所用。然后是卡里普索拿着一颗金苹果种下，种子开始长出圣树。总之呢，神明很喜欢占有地球就对了。我们还看到卡里普索有一条周梗龙，所以又破案了，全由最后周梗飞走，原来是飞到了 DCEU 没有了。不过预告中比利同样也拿着梗开玩笑，比利和龙对决的时候还喊出了卡里西。当然在预告中我们也清楚了赫斯佩拉的目的，就是要收回沙赞家族的神力，而且不像上一部需要对方自愿喊出 Shazam， 只需要拿出魔杖放出闪电，沙赞家族的成员神力就会被收回。从预告中能看到沙赞家族成员的能力都被收回了，除了比利的，所以最后决战就好方便开启比利的强大主角光环，一人单挑众反派。期间也看到了不少神奇动物来到了凡间，和失去神力的沙赞家族对抗。其实聊到这，我自己已经脑补出第二部大概的剧情了，大家要不要听听看？首先就是沙赞家族在永恒之岩的秘密基地，他们给自己起了某个沙雕名字，估计会调侃下正义联盟嘛，所以叫什么超沙正义联盟之类的。然后他们开始铲奸除恶，做好事，帮助自己所在城市的人们。基地事件就是老巫师把神力给了比利后，出于某些原因惹怒了神明，或者只是单纯赫斯派拉觉得这个神力就是属于他们的，他们要收回。这里可能会引出沙赞神力的起源故事。然后就是赫斯佩拉3姐妹来到人间，修复好魔杖，开始夺取神力。这里赫斯佩拉年纪最大，所以刚开始还是讲道理的，找了个便宜的室外快餐约比利好好谈，想和平收回神力。
这也就是预告出现的比利和赫斯佩拉坐着聊天那段，结果赫斯佩拉却发现了比利沙雕废话文学过于饱满，对牛弹琴，于是只能以武力决绝。三姐妹中卡里普索最狠，不顾人类死活，又是种苹果树又是吉隆，一副要毁灭全人类的架势。而三妹安西亚似乎是比较通情达理的，预告中还和沙赞家族有和平的交流，说不定之后还会倒向帮助沙赞家族这边。在这过程中，赫斯佩拉收回了沙赞家族的神力，除了比利的，比利为了全人类，为了Family 和反派决一死战，最后当然是沙赞赢。彩蛋呢？哎，真想不出来了，难道又来一次超人归来吗？好了，等影片上映，我会选个大荧幕去爽一下。我自己还是蛮喜欢沙赞的沙雕废话性格的。那今天就先聊到这，觉得这期沙赞前瞻对你有帮助，点个赞呗。那我是大葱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